倩倩还是 Victoria？ Victoria。芭蕾还是街舞？街舞吧。长发还是短发？短发。西餐还是火锅？火锅。慢歌还是快歌？快歌。写作还是表演？表演。健身还是 shopping？ 健身。高跟鞋还是平底鞋？平底鞋。